如果我们想要谈论摄影，那么器材会是一个绕不开的话题。透过检视包包里的携带物品，我们可以窥探每个人独特的工作习惯与风格。这段影片将分享我选择的原则、搭配心得以及实用工具，希望这些细节能让你提供一个灵感与脉络，让未来的选择能更具方向。那么我的包包都携带哪些东西呢？一起来看看吧。我是个十分念旧的人，使用的包包是自从2012年时开始上台北教课后购入，10多年来始终相随，直到今年才另添新包。替换的原因并不是因为损坏，而是因为自己逐渐年迈，无法负担台北当日来回的体力，因此需要更大容量来收纳我的隔夜住宿物品。选择 Porter Japan， 正因为它不仅标榜日本职人精神的一针入魂，材质与制作工艺也堪称顶尖。尽管价格昂贵，但回想多年来它承受了高强度的使用而毫无损坏，让我深感物有所值。虽然 Porter International 和 Porter Japan 常被混淆，但实则各有不同的设计理念与受众。如果有机会到日本，强烈推荐去实体店面看看，特别是缝线与五金等细节，能让人不禁佩服这份坚持。若是日常拍摄不需要远门，我会携带能搭配的包包。土屋袍制造所，它将天然皮革的低调奢华与实用性完美结合。当时在百货橱窗看见它的瞬间，便觉得我必须把它带回家。有趣的是，台语包包的发音卡棒正是由袍的日文而来。如果是工作，仅靠一个包包是很难收纳所有器材，因此行李箱变成了必选之物。我准备了2个尺寸的行李箱，铝木马20寸登机箱可以放入2组摄影器材，而需要登具出场时，则用大一点的尺寸来装载。铝合金材质虽然自重不低，但防护性极佳，加上硬扣的设计也比拉链安心。虽然价格不菲，但以一组动辄20万起步的摄影器材来讲，承担意外风险是很值得的投资。其实拍照这么多年，我从来没有买过一个专业的摄影包包，因此内袋的防护性尤其重要。内袋分为2种，一种是有上盖拉链，一种是束口式。有拉链的适合放在行李箱里头，束口式可以比较随性，但防护力比较弱。相机内袋是一种消耗品，泡棉内衬会随着时间慢慢变薄，我大概1-2年会淘汰一次，建议选择高密度的泡棉，以提升防护效果。这是一台2012年的 MacBook Pro， 虽然年代已久，但仅用于教学投影依旧足够。这款电脑是最后一代同时拥有自己的 HDMI 与 USB 插口，去除重量以外，我找不到需要更换它的理由，所以一直沿用至今。另外特别喜欢它会发亮的苹果 logo， 这也是迭代更新后就消失的设计。长时间搭车，耳机是不可或缺的配件，尤其阻断嘈杂的噪音，可以提供一个舒服的行程。Apple AirPods Max 在抗噪与音质调校都有很好的表现。比起其他买过的耳机， AirPods Max 声音比较中性，刚好自己不喜欢低音偏重的音场，纯粹的聆听体验与通透模式，这些都能够让通勤更加舒适。虽然比较诟病的是佩戴感略重，且包覆容易流汗，但在高铁这样的空调环境下并无大碍。携带大量电子设备，不可避免会带来许多线材，整线包包变成收纳的小帮手，它大大减少翻找的机会，全部集中在一起，也可以省下很多心思。
出门在外，钱包是一定不可或缺。这个钱包也陪伴了我超过20年岁月。精致的皮革质感让我很喜欢它，但零钱的收纳总是让人感到头痛。为了铜板，特地买一个袋子，觉得有点鲁莽，于是利用底片空壳来装零钱，不仅便利，也富环保与巧思。再来就是进入重头戏了。说到相机的使用，我喜欢依循适才适用的原则，发挥每部相机的最佳特长。不同的相机对应各自独特的影像需求，让作品呈现出最好的品质。F-X3 是 Sony 专业电影系统，连续拍摄的稳定性以及优秀的低光表现，都是其他多用途相机无法匹敌。此外，内建的录影信号灯让我随时可以确认录影状态，这也是当时我考量买下它的最后一项要素。Canon R5 Mark II 拥有卓越的画质和精准的对焦系统，尤其在肖像拍摄中表现得淋漓尽致。其通透的肤色更让画面充满生命力。这款相机适合快速捕捉瞬间，例如婚礼或是拍摄小朋友，对画面清晰度和色彩还原度有极高要求的场合，这成为我静态摄影工作最理想的选择。而当拍婚纱需要细腻的主题，或是有更多时间来构图的题材时，我会选择中画幅感光元件来拍摄。这款相机的高解析度和丰富的色彩过渡，赋予照片自然以及质感，特别适合传递情感厚度的主题。不同相机在不同场景中能展现出各自的特长，也让你的创作能根据主题按情绪的需求自由转换。专机专用的方式让我随心选择工具，从而带出更有个性的画面风格。如果是非工作拍摄，我喜欢携带底片相机，尤其是徕卡 R 系列以及 Contax CY 口的单反相机。这些选择不是因为品牌，而是为了迷人的镜头。Contax 85这蔡司镜头光圈全开时的美丽设计，徕卡 50F2 拥有指纹镀膜的独特发色。有人说镜头得位是一种虚幻玄学，但为画面带来温暖的诗意却是不变的初衷。我对相机背带并无偏好，通常只会选择与相机的设计契合的款式，简单好看，仅此而已。当然耐用程度也是必要的，毕竟每台相机都是需要珍惜的物品。另外，日常出行，我喜欢多带一台小相机，每台相机都各自承载着不同的故事与视角。理光 GR-EV 是我的随身底片首选，它拥有细腻的胶片质感，能简单捕捉瞬间的真实。而理光 GR 则是我数位之选，以其便捷性和高画质，能体悟生活的随性。此外 ，Olympus Pen 半格相机则凭借其独特的半格特性，赋予画面两个对称的美感。半格的特质更适合轻松的日常纪实。随身包的存在让拍摄时轻松许多，不仅手机不用挤在口袋中，镜头开合小配件也不至于随手置放和容易遗失。携带它能让工作流程添加不少便利。干净的镜头是拍摄出好照片的前提，因此吹球和镜头笔是必备的清洁工具。为了确保每个细节都能在画面中清晰呈现，这两个物品可以说是每个摄影者绝对必备的。随着影像需求的增长，记忆卡容量越发重要。卡盒可以让多张记忆卡安心置放而不凌乱，大大省去四处寻找的麻烦。过去也觉得卡盒不是那么必要，但当我开始找不到记忆卡之后，才发觉其重要性。灯具的选择上，我注重其衍射性及光源在真实环境下还原物体颜色的准确度。
一开始尝试过低价灯具，但还原效果欠佳。后来在导演朋友的推荐下，我选择了爱图仕，其接近自然光源的色彩表现，让影像更具真实感。曾天真的以为小巧的电池若价格不菲，倒不如选择容量更大、功能更多的露营户外电源。然而几次携带后才发现，原本的器材重量已然不轻，再加上沉重的电源，便成为负担的压垮者。而迷你 V 挂电池是一种轻便且耐用的电池解决方案，大大减少影像工作者的携带压力，特别是需要稳定持久供电的拍摄中更显价值。而在众多 V 挂电池中， VB99 简洁又具美感的设计让它脱颖而出。在光影之间，烟雾是一种充满魔力的介质。选择手持烟雾特效机，不仅是因为小巧容易控制的体积，更是它能在光线的表现中提供理想的轻柔效果。烟雾机使得灯光布景更富有戏剧性，这也是小空间拍摄中不可或缺的创意工具。这些器材与配件组成了我每次出行的摄影准备，也在某种程度上映照着我对摄影与生活的理解与期待。在旅程的终点，我们携带的器材不仅是工具，更是生活故事的载体，而每件物品也都会挑选自己的主人，仿佛在等待那愿意与它产生共鸣并珍视它的人出现。这些看似微小的选择，背后酝酿着对细节的追寻，以及对摄影的深情态度。他们陪伴我在光影之间不断探索，牵引着我成长。也愿你在这些分享中找到属于自己的光。正如村上春树所言，每个人都有属于自己的一盏灯，或强或弱，却永不熄灭。我是小柏，下期有你。